老师干嘛 copy 别人的？各位，我们要在这个业界快速的成功，只有一个方式，就是采用模板学习法。所谓模板学习法就是加盟了哈。如果我们把它生活上的案例就是这种加盟店一样，现在我们到处世界各地各个国家都有这种加盟体系。为什么？快速要成功啊，因为人类本性就是模仿嘛，很多东西就是这样子来，我才能快速成功。但也要客制化，否则快速只是模拟，只是仿制，最后就会怎么样？淘汰了哈。像有一些企业进到台湾来，奇怪，水土不合，在他们国家人家做得很好啊，好吧，我们台湾就这样子哈。就像很多企业进大陆也一样很多大品牌想说，我这个模式进去，欧美在很好啊，但到大陆不行，因为华人的习惯跟他们的习惯毕竟不一样，所以可能就铩羽而归了哈。好了，所以我们还抠过来，但我们最重要还能够控制嘛，所以我们要强调是这一点。好，那我们呢开始来怎么编呢 ？OK， 当然我们就要从我们的程式码这边的抬头开始了哈。好来，那我们呢抬头要编什么？你的名字在前一样哦，因为我们要做自己的那个 sample 嘛，所以我们才会是这样子哈。以后职业的时候就是客户的名字在前。好，那我们就写某某人的 JQUERY dash。好，那我们用瀑布流瀑布流的英文WATER water FALL 瀑布流。好，那么我们后面再写上网页实习作品1OK， 那我们在游标在 title 底的屁股后面 Enter， 然后从我们的云端记事本 copy META。好，那我们把它 copy 一个过来哈。那关键字呢，我们就加入，因为我 copy 的是 jQuery跟 JavaScript， 那我在后面的逗点把瀑布流那个英文加进去 WATER water FALL waterfall 然后底下的那个 expression 呢，我们就打上这是我，对不对？然后 JQUERY jQuery， 然后呢就打上中文了瀑布流。这个时候我们就打上中文瀑布流网页设计的实习作品。OK， 所以像我们刚刚不是请各位去 Google 搜寻那个瀑布流 jQuery 吗？你这个做好了之后丢在网络上事隔半年之后你搞不好就排上去了好，那我们这里 META 处理完毕，我们先存档一下。那么我们在后面 Enter 一下。好，接下来呢，我们就把我们的 CDN 跟我们 jQuery 的 CDN 我们把它找出来一样都在你的云端书签内去 copy 它。然后贴上，这样就好好，所以有 CDN 的话我们都引用。老师，那如果说我自己租了一个虚拟主机，那我可不可以把这些什么 jQuery 啦，还有像什么Lightbox 啦Big Image 这些通通都集中到我的虚拟主机上某一个目录夹例如叫做 JS 的目录夹我下一次就引用我自己的
当然 OK， 当然是可以啊。这样的话引用，只是你的网站只有你的网友会看嘛，其他人不会看嘛，所以 CDN 的那个功能发挥的功效就会稍微打折哈，因为我们用的是 Google 的，那别人呢可能也是用 Google 的，所以当然 CDN 就是要说不用再载入了嘛，啊，比较快啊这个，那你放在自己的虚拟主机网站上，当然是求得方便啊，我就把我需要用到的，因为我要开发网页都要 jQuery 啊，那我就是怎么样呢？固定好，这样就可以了啊。事实上，用 Google 啦、jQuery 的官网，或是微软，或是百度，那样比较快的啊。只是我们提出来跟你提啊，原来自己的网站也可以放这个 CDN 哈。好，接下来呢，我把画面切过来哈，我们呢就把要用的就拉进来咯。好，那这几个都是我们要用上的，所以我们二话不说，我们就把它拉。老师可不可以一次全部拉进去？我也不知道啊，拉拉看就好。一次拉这么多个进去会怎样呢？嘿，还是只有一颗而已嘛。所以那我们就乖乖的一个一个拉咯。OK， 那你拉进去的时候，我们是这样子哈，两手应用，不然它会拉到那背后去。所以我们都是这样子哈，拉完一个 Enter， 像这样子我们拉进去，记得游标就会在后面嘛，你再按 Enter 一下，所以双手并用哈，我们的右手拿滑鼠，左手按键盘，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用上来。好，接下来就是 CSS， 好，那么来了我们就一起操作了哈，一样把 CSS 也给拉进来。老师，我发现有的人的网站它的那个 script 竟然放在 body 的最尾巴也有人那样子放那是主要是为了说载入的时候先有图片载入，然后再执行那个什么呢 jQuery。好因为你 body 是先 body 里面的 div 里面的 image 先执行嘛，所以在执行那个JS 档就是 jQuery 的话，这样会比较顺他们有的是这样的做法，好，那也是 OK 的。所以我们这里有一个概念说，原来 script 这个脚本它的 JS 档不是只有能放在头部，也可以放在 body 里面这个我们就特别的说明哈。好，那这样子我们的头部都做的差不多了，我们就储存起来。结果你会发现我们的这个档它的那个上面媒体的那个条状就出现两个绿色的它就出现我当时把它修正，所以我抠过来的时候已经跟着我们过来了。好，老师可是还没有内容对还没有内容是因为 body 我们没有 copy 嘛所以我们少了 body 的东西，当然就没内容咯。好，那老师那 body 怎么办body 当然照抠就像我加入佳能店我的制服扛棒都挂你们的请问一下我那个菜要不要跟你们统一进货？当然啦，不然比如说我卖蒲烧鳗你不跟我进货，你的品质就跟我的不一样我卖的是水饺这个呢含泡菜的水饺你不进我的料，你怎么包出跟我一样的口味呢？所以当然我们就要一起咯。好，现在请你进到那个范本里面然后老师那我要怎么抠比较好呢？记得最外围就是那一个什么那一个 warp WARPP 你用动文件那边动文件那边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用那个整个 body 好了你框整个 body 比较安全一点它整个都会有那你点那个动文件的 body， 因为我们要整个全部都要嘛
那我们就把动物键的 body 点一下，然后游标移到程式码区这边，按右键才复制。注意你按了动文键，游标移到程式码区，按右键复制。好，接下来到我们自己的网页，一样你点选那个 body， 点到 body， 如果点 body 那个没有被程式码区没有被框住，你点上面的 head， 再点往下来 body， 这样子那个 body 的标签就被选住了。好，这个时候你按右键贴上，这样子就全部进来了。好，这样子呢，我们就可以有东西进到我们这里面来。好，我们的图就进来了。老师，这样子我就可以卖出去哦？当然可以啊！你看，如果因为对方付的钱很少啊，我这样子就好了啦。就是对方的图片来了嘛，这个图片一定是对方提供啊。图片来了我就把它套上去，就卖出去但我们要学啊，所以我们还是要往下解说因为我们希望自己有能力可以调教的我们知道原来商业模式其实这样子玩是最快的OK， 好，因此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最基础做生意的时候最基础就是这样，我这样套就可以了。但我们要更进阶，要能够掌控它，因为我们希望能够不同的调教这个部分 OK 了嘛